好，完蛋，放不下啊。到位，我还从没见过孙茂做生物的。开玩笑，全球第一人。快点，你好大了。手拿开。来来，你先放。进不去啊！在上面打。羡慕门口的呢。对。65。要的。从这里12楼吗？对，整个旋转楼梯上去。嘿。在脚嘛。还有一根。这个门做多高？跟床平齐嘛。打不进。好了。放进去了。让开。不的，很直的。把包子拿过来。要打楼盘吗？下面包括框装了。小心。好。送上。这里面都可以游泳呢。这个太阳你在下雨了。反正家里拉热还没有你这个效果。慢点，滑死了。今天能不能把大门立了？还要加油。提一下，好。打到只放这根了。行。嘿。等一下，这个柱子加一块。不对。哦，完美。脚拉开。终于有个房子的形状了。好。捏着绳子，会。怎么样？还打。楼梯间这里这个玻璃放好不好？可以啊，它上面还是个露台。立着。入网。好，回吧。抬高一点。搞不动了。锤一下。汗如雨下。推一点。好。这个就不太好放了，抬高一点。长的吧？不会。好。抬过来点。这边也要固定一下。刚好。等我下去。你先发。这样一扯，地震都没事了。这个缺口。松手。旁边要扒一块。要加快进度了，不然过年都住不进来。那不会，还很快的。还高一点。哎呦！放手来。在我这边。哎呀，拿不到啊！这赶紧烫手。戴个手套嘛。哎呦，没点默契。
别在上面，你这胖子。怎么回事啊？也太粗心了，现在怎么办？想办法补一下。让开！我上去了。行，这样多轻松啊！你肯定轻松啦。还有多少？50斤。无缝衔接。可以的。肯定的。这个有点长啊。好，让开点。别打头啦。不会。注意摇点。看到了。往前放。等一下。哎，卡住了。哎呦，好了，下次我完成搞完再做里面。可以，刚好挡那点风。稳当。哎呀！等我穿了。这里不做穿吧？肯定的，不然狂风拿着。这个落地窗有点大了。发色好看，先把这个脱掉。对。哎，不需要你。来火柱子，松手。你看这边吧，下来方便点。再翻过来。哎呀，哇，这根这么重啊！好，这个放哪边？都一样。哇，我这边拿不动。下不去了。敲一下。你在后面。慢点。我呢？还慢点。好。从上面打下来。对啊，太紧了。放开。手拿开。这里不放平的，做个尖角好不好？可以，就是麻烦一点。就这个。你这是害我了。都是为了好看啊。怎么样？非常漂亮。好了，好吧。好，打一下。这得要开多大的玻璃哦？你自己要搭窗户来。好。别掉个头。哦。稳得很，哎呦。可以。怎么样？还扯2下。最喜欢的啊。好。就这个呢。推快点。这好稳呢。主要是你脑用的扎实啊。好。老公，屋顶应该做成尖尖的。放心了，上面还有2层楼高。16.5。走。严丝合缝。别把防水撑掉了。别站前面了。说的让你小心点。你来挖吧。只挖到这个位置。行。你不动了。弄一点没事。别吓成这样了。给我。再上面些房子都没问题了。跟我合作啊，我负责摆，你负责绑。那是。嘿，再把车放哪？我这拿。好嘞，看那边怎么搞？脚把你可以放下来吗？来挖个平台。放。好。哦。哎呦，真是个人才。
不用刮，反正填土。那也搞平啊。来，接我上去。领导，这地基有点扎实嘞。就是扎实，上面门都有10多米高，有点顶住啊。行。太重了。放这两边，放细一点。这个有用吗？肯定的，要相信科学。哎，用力！嘿。好，抹平一下。你看下面像个阁楼一样。今天我把旁边全部挖空，这个车库。你就喜欢瞎折腾。这瓦就太小了，我只接一个。好吧。这个开始爽多了。别拉了。至少没关系。把这个瞎忙活。再压一遍。这么大个车库好爽啊！你那破车对不上这个车库。是你那边。把远一点啊。不行哦。试一下。停这个。踩一下。多涂一点。好。这个够了吗？可以。给我。等一下。快点快！你别掉下去了。今年还能做屋顶吗？可以啊，等地坪刚来就做。好。比这个屋顶比现在的房子还高。这简单的才好看呢。扶着门框。画准了啊！放心了。那我来。接住。是的。手拿开点。哎呀，打一下。好。两头还固定吧？肯定啊，先全部加完。敲一下。你负责画我的顶啊。可以。给做屋顶了。好。可以做斜角了。好了。稳的。这个是最重的。上来。关一遍。这么堵，到时候瓦都不好盖。没事，这承包给别人。可以码子了。再来一块。只有2块的，我就举点。别住到手了。好了，车顶了啊。这个我干的是真漂亮。是的嘞。还有2块短的。不用，那边还接过去。不抬这么高了。大宽呢？没事。靠边。哎，拿好。好朋友摆定了。行。现在这个好看多了。那肯定的。一直当头。好了。到位。好不进来。去掉。
要打架子了，干嘛？上面还那么高。抬一下啊！好，大美女来，过去。嘿，他去哪？等我切开啊！出手。立起来。你负责这个啊。好。轻点推了。我要上的吗？不用，就把端子拿过来。好。把螺丝拿过来。试一下。有。个电风板呢？好来。好，我这边。好，别动。电子给我。下面这个点好丑。放心了，变大好看的。接下来可以嘞。必须的。加。把地板管就好看了。就那点。把地板铺完就舒服了。这大几把门都有做完。心里想要的城堡吗？男儿应该有纯净的天空，要而不必懂恋人的追想。Baby don't cry, baby don't lie, baby don't leave me alone tonight。悲伤心。哎，终于可以住新家了。你就想住啊？装修还是个大工程呢。里面我得好好设计一下。